爸妈有时候会突然脱口而出一句话哈，就是说讲完之后，然后说我相信你一定做得到。这句话其实对孩子是不是也超级有压力？因为但是爸妈又很为难，那不然其实他也是出于好意嘛，不知道是怎么办。我觉得这种话就叫做。话不要太多，有委屈掉，余生没就丢了。余生胜有生。我觉得其实要看事情啦。我觉得有些事情哈，不处理本身也是一种处理。嗯，好，就是说今天这个状况，如果是孩子的，比如说这次数学考烂了，国语考烂了，你提供一些必要的协助，也许事情就过了。可是我觉得有时候遇到的是一些比较艰难的状况，比如说我们可能有一些，我记得我有一个亲戚朋友，比如说像现在很多流浪教师，他就是考试大学毕业考修完那个教育学程，他之后就要考老师。十年啊、哦、那你好，当然后来他还是没有当老师，可能我觉得每个人有一些生活的，或者有些人可能就是他一直遇不到好的对象、嗯、他就一直没有结婚，就是生孩子婚姻、嗯、他很重要的就业，他遇到一些人生的关卡，他的考试，我们现在已经比较好，小孩子重考了，以前不是有些孩子考大学还是什么不理想，他要重考，我觉得那个当口我们这些可能经过的人会觉得没那么严重，可是对他来说就是他人生最大的一个关卡，卡在那里。你这个时候你说的话能够真的帮他加到什么油，我觉得其实也是很有限。而且你说我相信你做得到，你真的相信吗？这个都是他要去面对的关卡。所以我觉得有时候那个状况就是父母能够提供的其实是如常吧，给他一个跟平常一样的生活，那个事情也许就搁置，暂时框起来，里头有很多的伤口，有很多的东西，也许你就把它先摆在那里，就搁置，让他里。我觉得很多的东西其实必须要靠孩子自己内在的力量慢慢去医治，不是外力去处理的。就像你身上有一些伤口，你不断的把它挑开来清理消毒，不断去做，他也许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不要去动它。好，那我觉得那父母要有这个搁置的智慧，然后提供孩子一个如常的生活，我觉得这还蛮重要的。另外我想要提就是说，为什么有些人很容易因为别人的加油或一句话他就受创，其实说穿了是因为他目前状态不好。对啊，好，那他状态不好，所以别人怎么说怎么小心怎么留意都可能变成一个他无法承受之重。好，那我觉得圣经上有一句话他去描述人叫做心灵强健啊、我觉得真的是为我们的孩子祷告，但愿他有一个强健的心灵。我们自己也是一样，当你心灵强健，你就知道别人说出的话语，不管是出于恶意，出于那些三姑六婆闲杂人等无谓的评论或加油，或是出于他的无知所造成的一些没有完全没有价值的评论，或是出于他的关心可是他拙口笨舌没说好、嗯、但是如果我们有一个强健的心灵，知道上帝在这个事情上他是看顾我，他知道我的艰难、嗯、我觉得这个被上帝充分的了解，知道当中的原委和艰难，或是虽然大家都不懂，可是神那么清楚的知道、嗯、我觉得这个确据可以帮助人在很困难的时候有一个强健的心灵可以保护你不受这些外界的伤害。是、嗯、但是如果你没有这个神充分了解的这个恩典、嗯哦、这个保护，那我觉得任何的人再怎么小心说话都很可能伤害到你、嗯、所以我就觉得如果我们在为孩子祷告的过程中求神给他一个强健的心灵，我觉得真的是对他一生很重要的保护。嗯。